你就放松一下，我等修的时候跟你说一声。不是这儿疼是吧？不是。这指甲好厚呀。你这个就得修的及时一点，修完了以后啊，就是它修完了以后不是啊，就把前面顶扎穿了。我说我给他抠，他碰都不让碰。那肯定了。嗯，修完了，看看你怎么拿出来哈。是不是没有什么感觉是吧？这怎么给他拿？看见了，还疼吗？是不是修的时候没有你想象中那么疼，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是吧？这你看这一块儿都在它的肉里，你看这肉顶着，所以说我这再顶一段时间就给它顶穿了，顶破了，是不是无痛的是吧？嗯，不痛。哎呀，还好我怎么样，我再给你检查检查里边哈。里边这个肉啊，都顶得特别嫩，没有了。嗯，它没事，这个哪一天如果你不想修了，你就过来做个矫正。矫正的话是100%好。好了。这后期它还会长。矫正好了就不长了，你不矫。放松一点哈。不疼，你放松。不会不切你的肉啊。这个霉菌呢是在这儿，这个白毛毛这儿，这就是霉菌。它上次可能给你洗耳朵，然后全都给洗到耳朵这边边儿了，但是这一点点是没法抠的，因为耳膜特别特别薄，就跟咱们手绢似的，如果说你一抠破了，咱就聋了。放松，放松，放松，修完了这边已经。不疼不是？不疼不疼。对呀、啊。这边已经修完了，你放松一点，你别使劲绷着，你使劲绷着我就不好给你修。嗯，好。也不疼，对不对？嗯。也不割你。嗯。对。好了。